Hello， 大家好，今天是 Kiss 老师 Daily Lesson。那今天我们来去讲解一下呢，雅思口语保考到八分，为什么越停顿反而可以让你的分数越高一点？如果你觉得今天这节课的复习对你的学习有一些帮助的话，可以帮我们一键三连一下，这样就会有越来越多的同学去看到我们的免费课程了。我们之前实际上是录过一个九分的一个示范答案的一个分享，官方给的一个视频，里面具体讲解了一下在什么样的地方去停顿，反而也可以让你去考到九分。然后放了之后的话，很多学生说啊，这样的怎么还可以考九分？现在评分标准越来越难了。但是最近的话呢，发生了一件特别神奇的事情啊，我自己的有两个一对一的学生，他们两个人在一个星期，在同一个星期全都考过了雅思口语的八分，而且他们两个人全都是在澳大利亚墨尔本的考生，而且他们两个人在去模考的时候全部都停顿了，而且都跟我说实际考试的时候还没有模考去考得好呢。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我就想说，哎，可以给大家去分享一些他们在考试之前模考的视频，而且也可以去帮你们去分析一下他们究竟是在哪些题目什么样子的位置去停顿的，这样大家可能会对八分有一个全新的认识，就觉得哦，八分实际上停顿一下也没有任何关系的。然后同时的话，我们最近还有一个学生是在中国的大陆也考到一个口语的八分，不知道为什么最近考到八分的学生会特别特别多啊。好，现在大家可以去收看一下我们就是这个Part 1和 Part 3几个模考题目的一个分享啊。Do you like your job? Well, no, I don't think I like my job. As I mentioned, I am a secondary school teacher, so my job requires me to deal with students, teenagers every single day. And I don't think they respect me because whenever I'm teaching in the front, they will talk at the back, they will play video games on their laptops. I just feel like they are very disrespectful. So that's probably the reason I don't like my job and I'm considering to pursue another career. 好，有没有发现他在什么地方去做了一个停顿？就是他每说完一句话之后都停顿了一下，而且在说一句话中间，如果他要去改变一个意思，比如说他在一些在最后要去添加一些内容的时候，举个例子来讲，他说是whenever I'm at the front, my students will talk at the back, playing with their iPad or whatever. 这个时候的话，去 playing with iPad 的前面也去停顿了一下，因为后边这个内容是去添加上面的一个内容吧。好，所以这就是在什么地方再去停顿。还有一个点就是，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些 routine 的话题，比如说 what do you do， 或者是说 do you like your job， do you like your major， 为什么这样子题目停顿也是更好的一件事情啊？是因为雅思考官可能你们所有人都是准备过来的吧，那所有人去回答这个问题都是说的特别好，但是你到了下面一个 topic 的时候，可能考官会问你一个从来都没有会准备过的题，那你下面一个 topic 就会卡了，就会你整个一个节奏就会变了，这样考官就会觉得这学生肯定会准备过了。但是如果你从 routine 这个题目的第一个题上来就是回答一下停一下回答一下停一下，他就会觉得哦，这个学生就是从来都没有去准备过，他本来说话就是这个样子的，就是一边说一边想一边说一边想的，这样反而会给考官一个特别好的印象，会认为你没有准备过，可以帮助你去考到一个更高的一个分数。那你会看到他这个答案里边的话也会出现了很多不一样子的句子结构，比如说 as I mentioned before 过去时态，比如说 whenever I do something 我就会怎么怎么样，再比如说后边的这个I'm considering to change my career path。 那有些同学说怎么样把这个 part 1的题目达到那么多样的这个句型的话，你可以去看一下我们的七天的免费课程，里面给大家去讲解 part 1的这些题怎么样只套四个万能原因以及流利度模板帮助你去回答出来。好，下面我们来去看一下这个女生的这个题啊。这个女生的这个题目的话，她停顿的点和这个男生有点不一样，看一下她是在什么地方停顿啊。Do children in your country like going to the library? Well, as I said before, I haven't been back to China for a while, so I'm not quite sure what is popular now.But I can tell that these days children may like to stay at home as much as possible because of the pandemic. 好，他是在什么地方停顿的呀？听到题目之后马上就停顿了吧？好，他为什么会在听到题目之后马上就停顿？因为事实情况就是这样，他好几年都没有去回中国了，他根本就不知道中国现在这个情况是什么样子的，所以的话呢，他就会停顿一下，这是正常人的第一反应，就是很自然的停顿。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都会跟我的学生说，如果这个考官是问你一些过去发生的事情，比如说 What did you like to do when you were a child? 这个时候的话，你可能也都忘了，那你也可以去停顿一下，说 Let me think about it.这样也是完全可以的。
所以的话，当你碰到这两种类型的题目的时候，你要去敢于听到题目之后去停顿，然后再把你准备过的那个题目给去说上就可以了。而且你会看这个停顿，他准备的这个答案的话也是非常自然的，他就会说，我好久都没有去回到中国了，用了一个完成时态，然后用着一个 I don't know what is popular in China 名词性从句吧，然后后面又说了一个是，但是我猜可能现在大家都是 COVID 嘛，都愿意在家里面待着。这样就可以了，所以他实际上这个原因就一个，他愿大家愿意在家里面待着，但是因为他前面说了点有的没的，就把这个答案第一显得很自然，而且又加了一些不一样子的句子结构，就显得这个句型更多样。好，就特别像 native speaker 说话的一个逻辑一样。如果你想知道怎么样去说的这么有逻辑的话，我们这周末的时候的话，刚考过这个八分这个男生，因为他只复习了一个半月的时间，他会给我们一个具体的一个分享，告诉大家复习里面的重点怎么样会变得这个更自然，大家可以去 subscribe 一下我们的频道，然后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去看一下他整个复习的一个过程是什么样子了。好，下面我们来去看一下这个女生再去回答一个 part three 超级超级难的题的时候的话，她是怎么样去想出来这个答案，也是用了一个停顿在里面啊。Do you think we appreciate beautiful things in our life enough? Well, I really don't think so, especially nowadays, people have to be busy with their work and study, and also they can get distracted easily online, so they probably don't have enough time to appreciate beautiful things in their life. How do you think we can improve on in the future? Well, in the future, I think governments should give more paid leaves for all the people in the country, so they can take a break in their life and try to travel all over the world. In this way, they can know more beautiful things, and they can have more time to enjoy themselves as well. 好，我们看一下。他是不是听到题目之后的话就停顿了？这两个题目都是听到题目之后就停顿吧。而且第二个题目太难了，因为我第一个题目问的是，你觉得我们现在的人是不是特别去怎么说去珍惜我们生活里边美丽的事情？然后他就停了一下，然后又回答了。然后他第二个题的时候的话，他又停一下，又了一下，因为第二个题更难，是说怎么改善这个情况。好，第一个题他去停顿之后的话，因为这是一个特别特别难的题，你当然你就是可以去停顿的，这个就是在 part three 的时候什么样的题可以去停顿。还有一个小技巧和大家去说的话，就是他在真正去考试的时候，他跟我说 part three 问的第一个题他完全懵逼，一点都不会，但是很淡定，他就跟考官说 I think it's a very difficult question，然后他就在想办法去回答一些 related 的一些内容。然后第二个题的话就更难了，他说我跟考官说的是 Oh, that's another difficult question。 所以这样考官就会觉得这学生肯定就是没准备，但是在努力的去想出来一些内容把这个题目给答上。所以他就是这一次考试最自然的一次回答，反而就是让他去考到一个八分。所以大家再去考八分的时候，不管是 part one 还是 part three， 你都可以用这种勇于停顿的方式帮助你去慢下来，想到你准备过的这个答案，或者说想到一些相关的一些 idea 就可以了啊。好，希望今天的这一节课程的话呢，可以帮助那些特别特别 stress 考了这个八分的学生的话，稍微让你考试的时候放松下来，然后这样子的话，当你回答的更有一些停顿的时候的话，反而可以帮助你去更好去想到这个答案。好，我们今天这个节课就讲到这边了，大家可以在视频下面去留言，可以告诉我们讲完这节课之后的话对你们复习有什么影响。然后最近我们有一个免费课程的学生，就是因为我们之前放了那个我们的 coach 八分的那个经验分享，然后他也考过这个八分了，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看这个截图，然后大家也可以在这个视频下面去留言一下，觉得这个视频会对你的复习有什么样子的帮助。好了，我们下节课程再见了啊，记得去等待我们这周末的那个经验分享，超级超级棒啊。